如果有一天京城真的无烟了，我也许会和一个人回到乡下，安安静静的看日落。你在情绪不大受控的时候是会变得暴躁，还是有其他情绪？暴躁的时候比较多吧。你现在逃避将不能解决问题，你要相信我。我能相信你吗？你可是我陈医生第一个心理疾病的病人。已经很久没有这样睡过了。陈医生还真是个名医啊。陈玉芝，有时候我真觉得你和江月楼是同一类人。难道不是南辕北辙吗？是殊途同归。你觉得楚然小姐这个人怎么样啊？人很漂亮，做事又利索，人挺好的。你喜欢她吗？喜欢我吗？所以我就说啊，这个江月楼跟楚然不亲的。可现在都是我跟江月楼在住，不好意思，跟楚然小姐没关系。那就是你跟江月楼不清白。一个人改名换姓，要么是有什么深仇大恨，要么就是有不可告人的秘密。你是金马堂的人？恨君不似江楼远，只有相随无别离。看来我们终究还是要分开。他私藏鸦片，而且被抓了个现行。不可能，他不是这种人。把人给我放了！把人给我放了！喂，德龙，喂！被自己最信任的人伤害的感觉，一定比死还难受。这种痛我要让他也亲身体会一次。你是我最信任的亲人。对不起，现在给你一把枪，你是杀还是不杀？杀我！一个身处乱世的警察，朝不保夕，过了今天没有明天，是没有权利去喜欢任何人的。喜欢本身没有错，哪怕那个人和你南辕北辙，甚至是世俗不容。喜欢就是喜欢，没有值得不值得。经历了那么多事儿，我觉得我们可以试着做做朋友。不是朋友还能是什么呢？现在治还来得及吗？晚了，病入膏肓了，除了我没人可治。